比较逗吧。哎。请柴柴和哈哈同学现在去医务室体检。他躺在床上站着那些，你干嘛？我等生气，你就在这待着吧。以后吧，你这里边一会儿还走回来啊？哦、是吗？这就是这个，这俩近吗？老公。你这点太重要了，你这点太重要了。各位，体验一番，体验一番。你给我安静。我不管你了。老师罚你自我反省半小时。我好像已经背下来背影这篇了，但是他万一考古诗呢？我是想相信石楠比你能东风有理的话才能看。春楠到此方，并蜡炬成为历史刊，小径淡红。